民进党狂打抗中保台神主派操作统独意识，柯文哲被质询意识形态题，胸中一把火，很不耐烦。所以你会就是抵抗中国，你会跟他和谈吗？那我们现阶段是抵抗失中，保卫台北嘛。这个玩笑会不会开太大？不会啊，不会啊。你会坚决不向中国投降吗？不会随便投降，为什么投降？你不会随便投降，的意思是你有机会投降。不是啊，我跟你讲，我们要跟他外购，你是没有其他题目可以问，是不是？台独团体甚至拟了不投降书，逼他签，当场踢到大铁板。我现在就上前跟你签署。不是跟你讲，我根本不想踢你、啊，那个是你的谁？是你的谁？是我们台湾的民意，关你去死。民意组织，你没有资格上来，下去。我没有资格上来，这是我的区域，我更不想理你。被绿营气到快怒发冲冠，议员走宗调侃他长得像韩国瑜，柯文哲这话喷出来。我想请问一下，这是你吗？你随便画一个，我怎么知道画的不是很像啊？问一个，问比较正常的题目好不好？就是你啊，跟韩国瑜致敬吗？绝对不跟你一般见识。当到台湾大学的外科的教授跟你讨论这种题目，我实在是受不了的。你自己放了这东西，还怕别人问哦？你也问一下较正常的题目，你是不是说你的眼睛跟你的大脑的连结有障碍？居然媒体都跑光了，这收视率这么高的一趴竟然跑光了。当台独恐中的意识形态贯穿选举，恐怕不止柯文哲，全民都将感到不耐。记者黄文君、徐国豪 SNG 小组台北报道。旺旺水神抗菌液，它的成分呢是微酸性电解次氯酸水，它呢跟病毒作用还原之后呢，它是还原成水的，所以对人体包含孕妇对儿童都没有影响。重要的是它一天用上好几千次好几百次都没有问题哦。很好奇在哪里买吧，直接上快点购。